本章主要分享的是穷人必穷的原理的第32课，讲的就是良性循环的创造。那当然我们今天在讲穷人呢，目的不是要讲穷人的不好，也不是在奚落穷人的一些行为。我这个东西基本上最原始的初衷只是站在一种发想啊，就是做两者的比较，比较我过去的一个穷人心态跟我现在的一个富人心态，去两相做一个比较，作为给自己提醒的参考。那这个东西的时候，我们今天讲啊，良性循环的创造为什么要提到这个东西？其实讲穷人他一些心态想法，它不是一个最主要的目的，最主要它提供一个改善基础。改善基础的时候，我们就在思考说，那我们怎么样能够从这个穷人的这个循环跳出来啊？那这个东西的时候，很重要的一个工具，讲的就是所谓的良性循环的创造，也就是一个系统的创造。那我举这样的一个例子怎么说呢？假设譬如来讲，我今天是一个对消防这东西完全不懂的人，可是突然有一天呢，可能刚巧。我觉得我想学消防啊，我觉得这个东西太有趣了啊，只单纯只是有趣。那当然有这个部分也源于一个东西，是我认为说，哎，消防很重要，它是一种良心事业。然后它如果透过分享的方式，让读者可以更清楚这个东西的时候，是不是有可能我们社会灾难会更少一点？那就基于这样的一个想法哈，那我就想找一个有30年消防经验的人。各位知道啊，时间的累积啊，带来效果不一样。30年经验的人一定遇到过各种类似不一样的消防经验，那由这种人来给我建议，或由这个人来当我顾问，或这个人来当我学习对象，理论上我讲的消防东西应该是不会有错。那第二个部分，我想找一个到世界各国去参观消防展跟智慧家居的人。那因为他常去世界各国参加消防展或者参加智慧家居，他自然而然他可以掌握到最新的科技或设备。可能有些台湾呢，因为一些厂商独断的想法，没有引进的更好的设备的部分，也可以从此介绍给大家哈。因为国内的消防是因为有一个认证嘛，那太高阶的东西我们是没有办法认证，因为政府的思维是比较死的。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提供一些更好的工具、更好的设备、更好的消防系统设计的方式啊，来让读者跟听众了解。那当然啦，我最希望影响的对象是所谓的代销业者，因为代销业者是在整个建筑思维当中最为前进的人，在我的一直认定都是这样。所有的豪宅个案或者指标个案呢，其实都是从代销公司的他这个设计开始啊。我个人是这么认为。那我想找一个就是有加入 BMI 的，跟所谓的狮子会胡伦社的一个资深前辈。那为什么这三个东西可以构成一个系统循环呢？各位想看啊，如果说假设譬如我完全是一个对消防完全不了解的，当然我也要有基本知识。那所以我的基本知识讲的就是，其实我是有证照的，我有室内配线的证照啊。那各位想说奇怪，你一个读资讯硕士，中央大学的硕士，你怎么会有一个水电的证照？为什么就是去考嘛，就这么简单啊！只要你可以低下你的身段，那试着去学习，你其实就会了。那当然，我对机电整合的部分也蛮了解，因为我认识很多机电整合目前还在台面上的很知名的讲师啊，那都是我以前的同事，那大家合作还蛮愉快的，所以我就会对这个消防这个东西有一个想了解的欲望。那如果说我试着就是从这些世界各国参观消防展跟智慧家居的人的思维里面，因为基本上来讲，每个人有每个人的喜好啦。那我个人是比较不喜欢出国到处走走，我也觉得出国走走是蛮重要的事情。可是问题是，当然这跟个人的特质有关了。那如果有一个人，对不对？他在每一年的时候，他有收集各种资料，然后他有收集各种感动的经验，然后他把这个经验分享给我，然后我录制在上头。那我把这个人的提供者的名字挂上去啊，那这一个东西的话就是一种良心的系统循环。为什么会这样讲？你想想看啊，如果说我现在学会一个东西，我马上就录制放上去，跟我讲的人他会觉得说，诶，他这个东西有人欣赏啊，再来有很多东西不讲出来不会有人知道。那讲出来的过程的时候，我也告诉你说，这个是某某人讲的。举个例子来想，像平安消防啊，我们陈万里先生所提供的类似这样的东西，然后我是不是就会有一个引进出来？
那一个设备我就一个影音，两个设备我就两个影音。如果万一他提供了1000个设备，我是不是有1000个影音？那重点的是部分是不是我会把他名字标注出来？那标注出来之后的话，那是不是这过程当中他会觉得，哎，这个东西还蛮不错，他也会分享给他的朋友。那经由一个30几年消防经验的人在跟你分享这些视频的时候，那我想请问各位，那我的效果是不是无缘活界？也就是说，原本我只想录制一个影音，他可能静静躺在 YouTube 的某一个角落100年啊，终于才让人家发现说，哇，这个东西讲得太好了，我不用这个东西，我可以加速。怎么加速呢？透过一个有组织的啊，就是说可能是 BNI 或者狮子会胡伦社的这种对这个话题有兴趣的人，那让他去分享啊。那第二个，我们透过有一个30几年经验的人来提供这些讯息，甚至把他的名字挂上去啊。那在这过程当中的时候，是不是有可能他提供给我的东西都是会比更精美，而且更有话题性，而且更重要？那在这制作这一个整个一连串 YouTube 影音的过程当中，是不是我就可以节省我的时间，也就是在短时间啊，具备所谓消防10几年或者我们一甲子的功力？有没有这种可能啊？那这只是一种分享，这件事情还没开始做啊，只是跟各位讲说，其实啊，穷人的思维就是因为穷人太忙了，所谓太忙就是用一些给一些闲杂事情所耽搁，所以导致都没有把自己的心思空下来。当你心思没办法空下来，当你的时间没有空下来的时候，你当然每天做的事情就是那些包小孩子包尿布啦，买东西啦，然后买早餐买晚餐啦，类似这种类似快递的工作啊。对，当然照顾家庭绝对是你个人的一个责任，但是如果你有这样的心情，像我这样去想一个东西，对不对？那我是不是开始就可以去搜寻这样的人，找到这样的合作对象？甚至我可以在网络上讲，我今天我张密就是开始讲消防的东西，任何人觉得你在这方面是个权威，掌握最新资讯，都可以主动跟我联系啊。那我会去拜访你，甚至我会去，我们今天我会带录音笔去把我们之间对谈过程录下来，然后再下来的时候我就把你名字po上去，请问你会不会有人跟我配合？我想这种答案想难就可以知道，那是不是配合越久我就可以学到更多，听众也可以学到更多？这个人因为提供这些真的有资讯的人，我在讲是真正有知识的人啊。如果一般人在那边跟我提泡沫洒水系统，哦，我真的是一个棍子就把它打下去啊！你各位懂意思吗？意思就是说，你不要去提供一些很无聊的东西嘛，或者你不要提供一些大家都已经知道的东西，那这个东西基本上是没有话题性的。你今天真的能够提供一些东西，让听众觉得哇，哦，很 surprise 啊，那这个东西我愿意做这个中间的录制。录制过程我可以学到东西，那同样的我也可以累积我的读者，那这个东西是不是三赢或双赢或者多方赢的一个系统的设计？那像这种东西我们今天讲的良性循环的系统设计啊，其实就是一个帮穷人脱离贫穷的一个最好的手段啊。感谢各位收听，更多有趣的经验请各位参考《自在法拍》这本书，谢谢。